如果你家的食材用了很多年了，光度有点退光了，看着比较暗淡了，其实完全可以重新打磨一遍，重新做结晶。工艺呢也很简单，当然有点麻烦。麻烦的点呢在于说你要把家具稍微搬一下，如果呢是没办法搬的家具呢，那个边上呢防水呢还是要稍微保护一下。然后呢，先整体把这个光度呢全部打掉，打完了之后呢再细磨，细磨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结晶粉或者结晶水倒上去。再继续打磨，直到把它打磨出光度。但这里面有一点很重要的是什么呢？就是你出磨完之后要让它干，因为它会碰到水，一定要放几天，放个5天甚至7天，让它完全的干透。完全干透之后，我们再重新的做第2遍的细磨以及做结晶。这样的话呢，不会水渗进去出不来，造成这种土黄土锈。然后你只要把结晶重新做完之后呢，完全跟当年你新买的一模一样。你就算重新敲掉了，重新换，做完结晶也是一样的状态，没有区别。